这个项目1年的营业额有3000万，你们相信吗？所以它是真实的啊，它在浙江安吉，它是一个300亩的矿坑啊，然后形成一个水坑。大家在这里呢，第一个可以来打卡拍照，第二个来可以就静静的发呆，喝杯咖啡。它的收费是68块钱，最高峰一天有8000多个人来这里。所以像这样的文旅项目呢，加上我们的低空，应该会更完美啊。如果这个地方有我们的热气球，我相信它的人员还会翻1倍。兄弟们相信吗？ Nice.